老公，我进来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好像有问题。现在就准备出发了。在没有疫情之前，就一家人很平淡，但是过得很幸福。老婆在医院急诊科里上班，我在到处拍摄。12月中旬的时候吧，他就已经有一些警惕了，跟我说这个病人的这种疑似的，就是相同症状的人，越来越多了。然后他说他有点害怕，不想去医院。你别拍了，你拍了我都没有心思上班了。在这个情况下面，他还穿着这身衣服，所以他不可能说去做一个逃兵或者怎么样的。8点40到50左右的样子吧，然后他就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说他中了。其实我一说中了，我就知道是什么意思了。今天是他被感染的第一天。我本来还想着，那到底拍不拍了？我可能当时脑袋其实也有点空白，就是在想，那接下来怎么去处理，怎么办嘛？因为当时症状也不是很重嘛，再一个原因是因为当时的医疗条件也非常的紧张，所以当时建议我们回家自己隔离治疗，就开了一些药，然后我们就回去了嘛。老公，我进来了。好，我出事了。我决定继续拍摄的原因，就是他的这个病情，我担心他恶化了。我想通过我自己的一些方式吧，为他做点什么。老婆，鸡汤好了。你不要哭了呀！他的这个病情就发展到一个高峰了，就是浑身就很难受，然后高烧到39度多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就在里头吧，我不出去了。我不要你在里面。出来了。我那个时候开始就很慌张了，我那时候已经很惊慌了，但是看到很多医院的一些这个留的一些电话，有的打过去都已经收满了。那个时候，今天是我老婆感染的第13天了，她的状态越来越好了。不要用手，不要用手。但是还是有点不太放心，所以我们准备今天去医院复查。怎么样，老师？他有问题吧？好像有问题。他说你这比上次的情况要严重一些。我当时就心情就变得很紧张了嘛，当时就有点后悔，应该早点去医院来做复查了嘛。你今天怎么样啊？不晓得是不是心理作用吧，就是现在就感觉自己快好了，很有信心了。在我们的夫妻的一个感情上面来说吧，也是更能感受到大家在对方心目中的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地位吧。